脸谱是中国戏曲中非常独特且富有象征意义的艺术形式，这不同颜色的脸谱代表着不同的人物性格还有命运哦。像黑脸，它象征着刚正不阿、铁面无私；像包公，他们是正义的化身，在剧中那是主持公道、惩恶扬善。黄色脸谱在戏曲中通常扮演着残暴、狡猾或者具有野心的角色，像历史上某些奸臣啊、篡位者呀。红脸呢是最具有正义感的颜色，象征着忠诚和勇敢，像关羽、岳飞这样的英雄人物。蓝色脸谱寓意刚强、勇猛，略带一些神秘的色彩，它通常用于那些性格中带有野性，像《水浒传》中的李逵就用蓝色，也表示着忠诚和耿直。各种颜色中啊，这白色的脸谱往往与阴险呀、狡诈的角色联系在一起，一看到白色出来，坏人来了。像曹操，他就狡猾多谋，表达了一种深藏不露、心思复杂的性格特征。这些脸谱的颜色不仅仅是视觉上的装饰，更是角色性格的体现、命运的表达，帮助我们观众即使在没有台词的情况下，也能通过这颜色快速识别出角色的基本性格和各种立场，是我们中国戏曲艺术中不可或缺的部分。